风吹起你鬓间的白发，抚平回忆留下的疤，你的眼中明暗交杂，一笑生花。说到歌声，大家都在熟悉不过了，不论是综艺还是歌唱节目中都被称为宝藏男孩。他唱红了很多经典的歌曲，而且他是为数不多敢与国家队合唱的，场面一个比一个惊艳，下面就一起来听听吧。谢谢大家，新年快乐。在某节目，周深腾格尔两个风格完全不同人合作了一首《大鱼的天堂》，简直就是世界级作品。没想到腾格尔唱《大鱼》唱得如此惊艳，现场是一如既往的流畅，再加上周深那令人神往的声线，真是另一番味道。火的网络歌曲被很多人翻唱，最近听完周深、杨洪基等老中青小合唱，瞬间沦陷了，真的太绝了。周深阴阳轻柔的歌声真的让人直起鸡皮疙瘩，有被感动到，许多网友表示太好哭了。是娱乐圈最难唱的歌曲之一了。其晚会中，周深与萨顶顶合唱了此歌，别的不说，就说他们俩的高音确实非常出色，能将天灵盖掀起来的那种。网友直呼周深不愧是神仙嗓音。周深与歌唱家在春晚合唱的《灯火你的中国》可以说非常出圈了，当晚已经播放就爆红，艺术家与艺术家合作简直就是神仙合作，被许多网友收入歌单。觉得怎么样呢？喜欢记得关注和转发哦。